相向奔波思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醉。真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谈谈，假绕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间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助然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炷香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自力尽，见烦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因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乌历历。无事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左空，并亦然。了还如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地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悲啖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施洒甘露。龙象触踏，任无边。二圣无性，皆恼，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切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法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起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常处常湛然。灭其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止莫得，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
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勿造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转，立宗旨，明明佛事，佛事潮汐事。第一家业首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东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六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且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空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忘性即真。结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悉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。赞坦林无杂树，欲觅真诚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竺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悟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伤身成人我，修行恐落常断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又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苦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惟越王事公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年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深觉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业菩提，不见如来海。如来开密卷，有2比丘扮银沙，玻璃荧光真最解。维摩大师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
遂身为诸丑，一句了然百超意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圣贤如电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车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鼓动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今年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。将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朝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速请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甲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叩一叩。
再扣3扣，4扣5扣，6扣7扣，8扣9扣，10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刘淑萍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师、南海古佛、南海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正慈昭阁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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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谢谢。